成龙当初在电影《龙争虎斗》中只是一个小喽啰，被李小龙抓头发狂揍。成龙说曾经去商场买衣服，还遭到了店员的藐视。后来成名之后，成龙就跟成家班的人到那家服装店找店员报复，在店里试了一大堆衣服，试完之后丢在一边，衣服有些花不完的样子。今天的成龙大哥终于打通了功夫喜剧这条路，成为继李小龙之后的第二位国际功夫巨星。九叔林正英当年和成龙一样，只是一个小小的替身演员，但是他与李小龙的关系非常好。据说林正英不在场的话，李小龙就不开机。假如李小龙不去世的话，也许九叔林正英成名之路就会早一点，不用等到80年代才成为僵尸道长。说起跑龙套的辛酸经历，想必没有人能比过周星驰。周星驰演过不少小人物，辛酸落魄人人喊打的可怜角色，没有姓名到星仔再到星爷，周星驰的每一部都被大荧幕记录了下来。电影苏乞儿客串路人完全就是背景板，没有任何台词，只有渴望被注意的眼神。有这样一个故事，在电影喜剧之王中也有出现，就是在《射雕英雄传》剧中，周星驰想给自己饰演的士兵多几个镜头，然后自作主张演了几秒，结果被导演怒斥，最后还被剪掉了。大家一直因为演技而忽略星爷的颜值，没红的时候也是满脸的胶原蛋白，和刘德华同窗也是帅的。刘德华是香港贫民窟长大的男孩，当时刘德华是家里开快餐店的，他每天4点就要起床卖稀饭，当过洗头小弟，帮剧组送过盒饭。在拍摄一部电影时，角色安排让刘德华给周润发演保镖，为了配合发哥的身高，刘德华穿了10厘米的增高鞋，但是由于场面太激动，刘德华把脚给崴了，这一摆让周润发记住了这个耿直的小伙子。这时周润发亮出了手上的劳力士，说认识吧，15万港币。周润发说我也跑龙套，凡事都有一个过程，只要你努力，你也会有劳力士的。当时只有月薪1800的刘德华心里很震撼，于是后来周润发向导演推荐了刘德华，这才让刘德华脱离了跑龙套的生涯，成为了现在的四大天王。你们还知道其他哪些演员在电影中跑过龙套呢？